嗨，大家好，今天我们有2个行程，第一个呢是要去松岛湾搭游览船，第二个是要到水族馆喂企鹅，跟我们一起走吧。我们从仙台站出发，搭乘 JR 仙石线到松岛海岸站下车，带着在台湾从 KKday 買的遊覽船的票，到碼頭換票，準備上船。乗車券はゲストハウス乗車券サービスでお買い求め願います。走在碼頭上，就可以感覺到這個風啊，非常的強勁啊，咻咻的吹。都可以啊。现在在哪里？松岛海岸。搭游览船绕一圈10分钟，这是船的全部。哎呦，这拨头发哦！起航了。島と書いて西条島と呼んでおります。続いて右手、西条島の左隣に見えてまいりました。ちょうど波頭のような形をした小さい裸の島は名称の鎧島でございます。小さい裸の島は名称の鎧島でございます。どうぞ左手遠くをご覧くださいませ。遠く連なって見えております島々は桂島、野々島、寒沢島、朴島などの浦戸諸島でございます。4つの島を合わせますと600人余りの人々が住んでおりましたが、東日本大震災以降年々減少しております。海苔や牡蠣の養殖が主な産業でございます。どうぞ左手をご覧くださいませ。左手間近に見えてまいりました穴の4つ開いております島は名称の金島でございます。この島に大波が打ち寄せますと、まるで鐘を打ったように聞こえますところから金島と呼ばれております。左手間近の穴の4つ開いております島は名称の金島でございます。こちらが4つの穴の島です。Where from? 台湾。台湾。1、2、3、4。Yes。4つの穴。船上的解说员阿姨告诉我们，这个中岛啊，它自然形成有4个洞，所以叫我们数了1、2、3、4，1、2、3、4，4个洞，有看到没有？口もあり、口にはタバコをくわえ、頭にはベレー帽をかぶっており、大変おしゃれな仁王様でございます。荒き波風膝元止めて、波を座席の仁王島、このように歌われております。湾内名称の仁王島でございます。
多多、大大小小的岛屿啊所组成。我们搭的这个观光船的航线呢，它是环绕整个松岛的航线，全长总共有17公里，大概40到50分钟就可以游览完一圈。那里面可以看到呢，比较著名的就是中岛，就是那个 1, 2, 3, 4 4个洞的岛，还有那个像鸭子头的人王岛。我们可以发现有很多特殊的岛屿都是自然景观，可以欣赏到这个松岛海岸比较独特的岛屿跟风景。这个景点不错，推荐给大家哦。游览船的票呢，它有送2个小吃，一个是烤鱼板，一个是烤牡蛎。就先来尝尝这个自己动手烤鱼板。里面甜点吗？烤牡蛎，不会很大。这里也有利久牛舌，还好我有带外套。那个啊，是我老婆叫我带的吗？对啊，然后没调整定。今天是第几天下雨？第2天下雨，昨天有下雨。昨天今天比较大一点，今天应该是不要下雨比较好。明天。这个松岛湾上面的古寺五大堂是一座蛮特殊的寺院，旁边都没有什么建筑物，就只有它一座。面向的这个松岛湾那相传是828年持觉大师在开山的时候，把这个5大明王安置在这里，所以称之为5大堂。那这个5呢，其实就是东西南北中5个方位，所以称之为5大堂。
那中央就是我们熟知的不动明王。目前我们所看到的这个五大堂是1604年的仙台藩的第一代藩主伊达政宗在修建这个瑞岩寺的时候同时制造的，目前已经被列为日本国家的重要文化财。我个人是蛮喜欢这样的一个点啊，古色古香啊，是我最喜欢旅游的时候啊所看的景点。有人说这里是浦湖桥，搞笑的。从五大堂走到了这个瑞岩寺，瑞岩寺呢已经被日本指定为国宝以及国家的重要文化遗产，是这个东北首屈一指的禅寺。如同之前我们在五大堂说的，它是持觉大师元人所修建，伊达政宗所重建的。那我们看到旁边的这个小洞窟据说是在其他地方寺院看不到的，曾经是一些僧侣们在起居修行的地方，就是这旁边这个小洞窟，很特别，非常特别。走在这个两边的树荫下很舒服，虽然下着毛毛的细雨，可是这样微微的风吹来还是舒舒服服的。推荐大家来散步一趟。票进水族馆喽！或集体行动。它只有那一只，他们要去玩水了。这么冷，你会玩水了？哎，真的哎，哎，好好玩哦！
太可爱了，还没有饲料，还没有，要等等哦。好可怕哦！吃饭喽！这个是要吃饭喽。好，马上来，马上来。好，马上来。喂完了企鹅，我们要进馆内，慢慢欣赏馆藏的许多种类不同的鱼喽。走吧。这个水族馆的鱼缸也是蛮大的，好像去过的每一个水族馆都有像这样大的鱼缸啊，养着里面许许多多的鱼。
企鹅。在抓痒哎，在抓痒。你在看水草哦？哦，这个乌龟真大只啊！嘿，那女的。番茄。一激动，每天晚上我们的宵夜都是这个。在台湾也是，这不是四季豆，青椒啊，青椒了，不是四季豆。香菇，这酱蛮好吃的。所以你一天选了明天啊？一瓶。加酱多一点。饭团，来看看它的口感，满满的酱汁啊，蔡东最喜欢的啊。里面没有爆料，它外面豆比鳗鱼还好吃。
面很好吃的。你打看看，我告诉你会吃第二个。焦焦脆脆的，有鳗鱼的香气，它比鱼面好吃。又没有包鳗鱼。鸡翅虽然已经快吃不下，可是也是要吃一下。试一下味道。很嫩，但是里面没有入味。看，不过品还蛮入味，就里面，外面呢有酱，里面呢就是它纯粹的味道。